杜拜位于中东，凭借石油蕴藏的利益而建立的王国，面积只有伦敦的2倍。严格来说呢，杜拜不是一个国家，但是拥有高度自治权，是阿拉伯半岛上组成阿拉伯联合大公国的7个酋长国中的其中一个，是阿拉伯联合大公国人口最多的酋长国，也是阿拉伯最富有的地区之一。人工岛的起因，50年前的杜拜是冰河兴建的贸易都市，而现在的产业则是黄金、贸易和石油。但是到2016年，石油便会枯竭，将对经济造成影响。杜拜要找出新的财源，于是王储下令王国转型，成为全球第1的豪华观光胜地。杜拜一年到头都是阳光普照，海滩优美，气候宜人。但有个问题，海岸线只有72公里长，不足以容纳多出来的人。但要怎样延长海岸线呢？王储的计划是打造出一座大岛。杜拜有4座人工岛。棕榈群岛是位于杜拜的3座大型人工岛屿，分别为朱美拉、杰贝阿里、德拉。目前由荷兰的 NAKHEL 公司承办，预计需要以8000万立方米的土石建造。每个岛均呈棕榈树的形状，再由一湾月形包围。岛上设置住宅区及度假区。此计划是因为杜拜海岸边的大陆棚广阔，波斯湾水深相当浅，才得以进行如此大型的填海工程。朱美拉棕榈岛于2001年6月动工，于2005年底至2006年初竣工。在朱美拉棕榈岛上计划新建3所5星级主题旅馆，仿照冲绳、巴西、威尼斯3地的景观。2007年10月初，朱美拉棕榈岛已经成为世界上最大的人工岛，同时已有500户家庭入住该岛。2008年11月20日，位于岛上的耗资约15亿美元的全球最豪华酒店阿特兰蒂斯酒店正式开张，预计在2009年底将会有28家宾馆在新月岛开张。施工方法：防波堤，疏浚船从附近海床挖起薄薄的一层沙石，然后将沙石头倒在目的地，形成7.4公尺高的一层沙。这必须在大海平静无浪时进行。为了固定沙石，就在上面倾倒一船船的碎石，会让防波堤从海面下4公尺升高到海上3公尺。一层层斜坡状的碎石抵消海浪冲击防波堤的力道，但主要的防护需要大量的岩石来打造，每块石块重达6吨，将保卫岛屿不被海水冲刷。没有钢筋和混凝土加以固定，这些石块可不能倾泻到位就算，岩石必须相互连接才能抵挡大海的威力。另外一种方法，造彩虹桥，挖掘海床表面1公尺的沙石，填满疏浚船的压载舱，用输送管抽取沙石，以10公尺的秒速喷到定位，4分钟就能填满一座奥运泳池。地基如何能够在岛上安全施工是工程最大挑战。棕榈岛完全是用沙石堆积成的，但沙石很不稳定，容易受周遭海水移动影响。但这个巨大建筑必须支撑12万人的都市，安全依靠稳固的地基，唯一的方法就是震动压实法。用探测器穿过岛屿表面，在地下钻20几万个洞，高压的水和空气把探测器打进地深处，用竖顶震动周围土壤，把土壤压实。沙石压实后向下沉降，再侵入更多沙石，直到探测器周围坚若磐石。新建遇到的困难，为了融入周围的环境，只能用自然材料来造岛，岛屿只能用沙石兴建，一共是9400万立方公尺。一道防波堤隔离了大海岛屿，动用了550万立方公尺的岩石。解决方法，为了实行这个计划，杜拜需要最顶尖的工程师。荷兰人是土地建筑的专家，让荷兰国土面积增加了35%。荷兰的团队立即获得了聘请，其中又面临许许多多的问题。2001年9月，美国遭受了恐怖攻击，海外旅游戛然停止，人们吓得不敢出门旅行。
特别是到了中东，但人工岛已经开始动工兴建，11.5公里的防波堤正在施工。911事变却打乱整个计划，杜拜整整停摆了3个月。中东观光成了夕阳公园，但无论如何，工程必须继续进行。让岛屿浮出水面，必须找到9400万立方公尺的沙石来造岛，足以淹没曼哈顿1公尺深。这本身就是艰巨的任务，但要找到合适的沙石更难。杜拜的沙子多到用不完，但是沙漠的沙子不适合这项工程，沙子太细致了，粒子无法附着在一起，大岛会被海水冲走。解决方法：工程师在离岸6公里处找到了合适的沙石，质地粗糙，密合度高，能抵挡海浪的冲击。他们将从海湾的海床上挖掘沙石，而且还能够节省运送的时间。沙石堆积成岛屿，但没有棕榈树状的模型，也没有测量方位的定点。这个建筑有56公里的滨水区，而且几乎都是曲线，无法从地面上看出沙石倾斜的位置是否正确。解决方法：远在676公里外的太空里，杜拜取得全球唯一的私人人造卫星。这枚艾科纳斯卫星媲美美国与俄国的军用卫星。一组5人小组随着岛屿逐渐成型，他们每天环岛1周，背上背着活动接收器，创造出岛的网格坐标，记录沙洲的高度与位置，使沙石能顺利倾泻。在原先的设计中，防波堤为一弯月形沙洲，但海水没有照预期环绕这个巨大建筑流动，潮汐没有彻底冲刷整个系统，清水无法流过内部水道，很可能变成死水。解决方法：更改原先的设定，防波堤必须要有2个开口，用2条桥梁连接防波堤，让足够的清水进入整个系统。环境影响：海水侵蚀。海滩侵蚀对杜拜的海岸线造成严重影响。杜拜以美丽的海滩闻名，一般潮水会平均地沿着海岸堆积沙石，让海滩保持一直线。但在临近的海岸线的地方新建一座超大建筑，改变了海流方向，潮水改变了海岸线的形状。某些地方的沙石沉淀，把海滩往大海延伸；有些地方则遭到侵蚀，每年会被侵蚀5到10公尺。生态冲击：环保人士一直相信新建这种大型建筑将会毁灭当地的海洋生物。事实上，这座超大建筑物似乎带来相反的效果。疏浚船挖掉海床1公尺的沙石，不但没有影响海底生物，防波堤还创造了鱼类的避难所，吸引新的生物进入当地水域。开发商甚至计划打造全球最大的人工珊瑚礁。杰贝阿里棕榈岛于2002年10月动工，面积为第一座岛的2倍，直径将近8公里，设计成为一座宁静岛，有29家豪华旅馆，里面还有一圈水上家庭，拼出了王族写下的一首阿拉伯诗歌。德拉棕榈岛于2004年11月动工，预计将于2015年竣工。该岛完工后会比朱美拉棕榈岛大10倍，直径长达14公里，为3个棕榈岛中的最大岛。世界群岛是一系列形状为地球各大洲的人工岛屿，离朱美拉海岸 4.1 公里，临近朱美拉棕榈岛，位于阿拉伯联合大公国杜拜的阿拉伯塔及拉希德港之间。这项工程是由同样位于杜拜的棕榈群岛启发。世界群岛由250至300个小型私人岛屿组成，分为4个级别：私人屋宇、屋村、度假区以及社群岛。整项工程预计于2008年完成。